同学们好，很高兴又跟大家见面了，那么这节课呢，我们继续跟着上一节课向下介绍这个2.4G 无线模块的这个驱动。好，我们呢接着上一节课的内容来讲，那么我们上一节课呢讲到这个演示环节，那么讲完了这个初始化 GPIO，我们这节课呢接着向下来看这个，我放映一下吧，这节课我们接着向下来看这个。NRF24L01 的这个初始化，以及我们迟迟没有讲的这个使用 Eclipse 调试程序，这节课我们也继续顺带着讲一下。好，我们接着上一节课的讲，上一节课我们讲完了这个外部中断，也就是说这个 PP6 引脚上这个中断，那么这个引脚一旦低电平触发之后有一个下降沿，那么它就会触发这个。处理器执行这个中断函数五到九，那么在这里边呢，我们只检测这个外部中断六上的，也就是说 PP6 上的这个是否触发了中断，然后呢，把这个位如果它是它触发的话，把这位清除，然后进行这个无线函数的这个数据接收。那么接收的程序呢，它是在这个驱动函数的另外一个部分定义的，我们直接跳过去。好，那么在这个data receive 函数里边呢，我们这个结构也很简单，if 一是其实是这句话相当于就是条件永远为真嘛，前面这些就一直在执行。那么这个函数体内呢，只有一个函数，就是 NRFLQ。那么这里边有个注释说清除 RF 的中断标志，然后我们再跳进去跟进这个函数，看一下它内部有什么操作。我们还是打开它的这个定义。那么首先呢，它要读取这个2.4G 模块的这个状态，然后呢，把这个状态读进来之后，读取这个寄存器的这个读取这个模块的状态，把这个状态读取进来之后呢，要判断相应的位。那么如果是这个接收中断的话，那么它就从这个内部的这个我们上一节课 PPT 里面讲到的这个接收缓存里面把这个数据读出来。如果是这个发送完了之后呢，我们就不管，因为我们这个模块主的是接收，所以它只管接收不管发送。好，然后呢，接收完了数据之后，把这个数据都存在这个寄存器里边了。那么它存了多少个数据呢？是32位宽的这个数据，32位宽的数据呢，并不是所有数据都是有效的，它是有前30位是有效的，后面这2个字节呢，它是，32个字节，刚才说错了，不是32位，32个字节后面2个字节是用来校验的。好，那么这个就是进来之后判断一下，如果是接收中断的话，如果是接收到消息的话，我把这个都读出来；如果是其他的话，我就不做处理，因为这里面都是空函数啊，就不做处理。然后这个是把这个中断标志给它清除掉。好，那么这个24L01.C 文件里面还有一些其他的函数，都是为了这个接收和发送数据进行服务的。比如说 setTX mode 就是把这个模块设置成发送模式。然后我们 set x mode 就是把这个模块设置成接收模式，这个函数我们一定会用到的哦。前面这些呢就是一个初始化，那么你设定它的这个接收地址、接收数据宽度，然后还有发送的，这个发送的我们就没有设置了，因为我们这个模块只是把它设置成那个接收。这些初始化的过程呢，我们在前面 PPT 里都讲过啊。这个后面乱码了，是因为我这个编码是这个。UTF-8 的，它这个原来文件写的时候是那个 GBK 的编码，所以会比较乱。但大家大概可以理解这个整个初始化的这个过程。首先把这个芯片 CE 引脚至低，然后进行一系列初始化。就像我们 PPT 里面说的，之后选择通道啊，然后这个收发地址啊等等这些。初始完了之后呢，把这个 CE 引脚至高，让它进入到相应的这个接收模式。那么我们这一部分的这个函数调用呢，下面还有几个函数顺便说一下吧。这个 NRQ 刚才我们讲完了，是主要是用来接收数据的。然后这个 GPIO
的初始化，中段 GPIO 的初始化呢，之前也说过，它后面有这个，那我们基本上就都说完了，这整个驱动里面的，它一共也没有多少，没有太多的内容，再一个就是这里还有一个，这个函数是非常重要的，这个 NRF check 这个函数，这个大部分学员遇到的这个。2.4G 模块的一个问题，首先第一个最常见的就是这个函数执行不过，无法检测到这个模块的存在。那么这个函数里面，我们看一下它究竟发生了什么。首先，它定义了一个局部变量，6个字节啊，一般网上的程序是5个字节，就没有后边这个零啊。我为了打印的时候方便，把后面加了一个零。那么这6个字节的内容呢，前面都是 A5。然后呢，我们向这个2.4G 模块里边。read buffer 这个函数在哪定义的？好，在这个部分，也是在这个驱动文件里边定义的。这个read buffer 和 read buffer。我们返回到刚才说的这个地方，它向这个2.4G 模块里边写入的地址是 TX 的地址，也就是说我们这个模块的发送数据的 FIFO 的这个地址。然后写入的内容是这个 buffer 里边的内容，写入的长度呢是5个字节，也就是说把前5个都写进去了。好，写完之后呢，他继续做了一个什么操作呢？他进行了5次循环，然后又把这个打印了出来，这是作为这个 debug 用的，就是我们看这个里面到底是什么打印出来应该是五个 A5，0xA5，然后呢，他把这个 buffer 的第二位就是说这一位，它这是 buffer 一嘛，这位是 buffer 零，把这第二位，赋值一个 0x11，也就是说跟 A5 不一样。然后呢，它再从这个2.4G 模块里边，我们写入的这个地址，读5个字节到这个 buffer 里面，那么这就会发生一件很有意思的事情。如果这个读操作是失败的，也就是说引脚上 SPI 引脚上并没有这个2.4G 模块，我们这个读回来的数据。你能确定的是，它一定不是 0xA5，对不对？它有可能都是高电平，有可能都是低电平，它有可能是 0x00，也有可能是 0xFF。如果它是悬空的话，电平就这两种情况，那么它一定不是这个 0xA5。所以呢，因为我们之前还写入了 0x11，所以我们保证了这个字节一定不是 0xA5。但如果它读的函数是执行成功的话，也就是说2.4G 模块存在的话，你刚才写入的东西你都能读出来，读回来之后这个。buffer 一就会又会被这个 0xA5 覆盖掉，所以呢，我们进行这个操作是为了让这个字节一定不等于 0xA5，然后如果它不存在的话，那么这个字节就一定不会等于 0xA5 了。所以下面进行了判断，说如果五次循环之内这个任意一位不等于 0xA5，那么我们就 break 掉。break 掉呢，因为我们刚才是对第二位进行操作的，所以它如果这个。读取 buffer 这个函数返回的数据不是 0xA5 的话，那么至少在第二位的时候，它就会从这里 break 掉。break 之后，这个循环退出，那么接着再往下执行的话，这还是另外一个打印函数，看这个 buffer 读回来的是多少啊，这也是 debug 用的。然后如果 i 不等于5，也就是说循环结束的时候 i 不等于5，那么也就是说这个2.4G 模块是不存在的，这个函数执行失败了。那我们就 return 零，就返回零，就证明这个2.4G 模块这个 check 失败了。如果存在的话，i 等于五，那么就返回一，说明有这个模块。因为我们向同一个地址先写入数据，再读回来，这个数据是跟我们写入的是一模一样的，那就说明外部有这么一个能够存储数据的设备存在，我们就认为它是2.4G 模块。整个就是这样一个过程。那么一般大家容易卡死的就是在这个地方啊，一直返回。零，也就是说总是检测不过。好，我们看一下我们的这个主程序里边，主程序里边这个 main 函数前面一些这个初始化的东西，巴拉巴拉这些我们就不管了。然后 UART 初始化，因为你要用嘛，LED 要初始化，然后这个 SPI 初始化，然后再打印一下这个初始化的状态，然后把 CE 拉低之后进行这个 NRF check，就是检测一下这个模块是否正常工作。然后返回的值是 flag 里边，如果 flag 是零的话，就证明
失败了。如果 flag 是一的话，那就证明检测成功了。如果我们 flag 不等于一的话，我们就把这个 LED 都关掉。如果它等于一的话，那我们最开始的时候 LED 都是打开的，所以这个灯蓝灯会一直亮的，就是我们飞机上那个蜻蜓的眼睛。然后检测不到这个模块呢，会输出一些信息；如果检测到了呢，也会输出一些信息。检测了也会输出一些信息，然后并把这个其中的第二个灯也打开。那么刚才是打开了一个灯，现在是把这个第二灯也打开，因为它是 GPIO B8 和9是两个灯。好，当我们把这个模块检测到之后，把这两个灯都打开。如果我们程序执行之后，这个两个灯都亮了，我们就认为这个我们这个模块存在。初始化呢，后面这些操作，初始化操作，我们认为它也是成功的，因为我们 SPI 的操作没有问题，读入和写入和读出都没有问题，所以呢，我们后面这些操作就都是成功的。好，我们现在来编译一下这个程序并运行一下。右键 build 这个 project。在 build 之前呢，我们还要改一个地方，然后以便大家能看到这个打印的信息。先把这注释掉。好，我们再回到我们的 main 函数。右键编译一下工程。然后呢，我这边是直接在我的这个开发板上进行测试。那么首先把开发板上电，就是这个小蜻蜓上电。然后呢，我们调试的时候，也还是右键这个工程，选择 run as。如果你想单步调试的话，那你就 debug as。然后 run as 或者 debug as 之后呢，都选这个第二项叫 run configuration，不要选 local C++ application。local C++ application 的话是软件 debug，它不会联系实际硬件去 debug 的。然后我们 run 之后，找这个选项 GDB，然后 glink debugging，然后在这里边呢，它一开始会，大家第一次打开的话是什么都没有，你就点这个新建，它会根据你当前激活的工程给你新建一个 debug 的选项，就新建之后就是这个，因为我们是 math stm32，新建之后呢就是这个样子的，然后我们要切换到这个 debug 这个标签栏下，这些都是默认添加，这一项大家要自己手动去写。你的单片机是什么型号，你就写什么型号，是哪个系列的就写哪个系列。因为我们是 C8 T6，所以我们只写到 C8 就可以，后面 T6 不要写，写了之后会有问题。然后我们用的接口是 SWD 接口调试，那么我们就选这个。用 JTAG 的同学呢，那你就点 JTAG，这是没有什么问题。然后连接方式是 USB，那么小端啊，这端口号这些不要改，就默认就好。然后 startup 这里边也不用改任何东西，comment 里边也不用改，我们主要注意的就是这里。如果你不写这一项的话呢，是稍有不进去程序的啊。然后我们点 run，底部就会有信息输出。好，下载程序，然后 OK。那这里呢，我们会发现一个问题，它这个写入的数据是五个 0xA5。然后读回来的是零，所以我们是找不到这个 NRF 模块的。flag 等于零，所以没有这个 module 模块没有找到。好，那么我们明明飞机上有这个模块，程序代码也是没有问题，为什么找不到这个东西呢？实际上是这样的，你这个程序刚烧写进去的时候呢，因为我们对这个系统啊没有进行一些正确的初始化，因为我们这个第一次烧写进去的时候，它的那个复用的引脚还都是默认的 JTAG 模式，所以我们这个初始化是不会成功的，因为它的这个片选啊什么之类的写入 SPI 的片选啊写入操作都没有成功。上节课我们硬件也讲了，那么这个时候我们把点这个红色的小窗口，把这个 debug 模式关掉，然后呢，我们断开这个 JLink 的连接之后呢，我们把这个飞机断电再上电，然后此时我们观察到呢，飞机前面的两个小蓝灯都已经点亮了。蓝灯点亮说明什么呢？说明我们这句已经执行了。两个灯都亮的话，这句一定执行了。那么 GPIO B9 被复位了，复位之后电瓶是零，所以灯亮了。然后呢，我们这句一定没执行，因为灯没有关掉。所以呢，综合这两项，我们认定这个模块初始化成功了。因为刚才我们刚刚烧写进去的时候呢，它没有正确的初始化，并且这个
我用了这个飞机的这个官方的这个手册，我回去也翻了一下，它有一句很重要的话，就是说注意每次烧写程序之后都要进行掉电再上电操作，才能正确的初始化硬件设备。所以呢，我们刚烧写完之后，看到这个输出它是检测不到这个模块的。因为这个问题，我纠结了有一个下午的时间，因为我一直在调试模式下去检测这个模块，就始终是检测不到。后来我把这个飞机重新上电之后，然后就检测到了，所以这个也是个比较坑的问题。那么大家调试的时候呢，一定要注意这里。所以我在这里加了两条语句，硬件的语句去确定这个模块存在，并且初始化成功了。好，那么下一节课的时候呢，我们会把这个信息想办法把它打印到窗口上，然后呢，我们就可以在不连接 G-Link 的情况下，看看上电这个输出到底是找没找到这个模块，我们就可以正常的发现这个模块了。好，那么我们今天这节课呢，就跟大家介绍这么多。然后呢，这个代码什么之类的，我整理好之后会上传到网盘上，大家也方便跟着我一块儿，使用学习。然后使用物联网开发板的同学呢，可能要辛苦一点，把这个代码的 I/O 改到那个物联网开发板上去。好，这个程序是可以完美的移植的。那么开发环境就用这个 Eclipse 和 GCC 就可以，这些都是编译通过的。好，那么这节课呢就讲到这里哈，谢谢大家跟我一路听过来。